画中国生肖。材料：纸、铅笔和橡皮、钢笔或记号笔、彩色铅笔。画一个圆。改变形状，加上耳朵。加上脸。确保它有角。勾勒和添加最后细节。太可爱了！画一个圆。改变形状。加上耳朵和角。给他一张脸。
加上腿和尾巴。勾勒和添加最后细节。把它们剪下来，好好欣赏吧。